是姐夫赢了，小英认输。夫人，瞧瞧你在说什么胡话？怎么可以换自己的夫君做姐夫呢？我和谢韵是双生子，长着一模一样的脸庞，性子却天差地别。姐姐是京城里出了名的才女，琴棋书画样样精通，温柔端庄的像一汪春水。而我偏爱美酒刀剑，性子刚烈如火。京城里的人背地里都叫我蔷薇虎。京中闺阁婚嫁本是明摆着的，姐姐才名远播，本该是提亲的人踏破东院门槛，可偏生求娶的人全堵在我的门前。没人敢提一句求娶谢韵的话，只因半年前东院前，沈国公府那位权势滔天的小公爷沈之衡早已放话遍传京城，谢韵是他早已定下的妻，谁敢动心思，便是与整个沈国公府为敌。整日打打杀杀，失了闺阁女子的本分。素手调弦清韵长，兰心蕙质满庭芳。温婉凝修含雅态，琼枝独艳压黄华。莫笑蔷薇逞凶蛮，失去女儿本色眼。不过是怕女人有了力量，便不受他的掌控罢了。灵儿的经脉早已虚损殆尽，若是嫁为人妇，一旦怀孕诞子，必定元气大伤，难以承受，无力回天。沈国公府是权倾朝野的百年望族，最看重子嗣传承。韵儿这身子嫁过去不能生养，根本是天方夜谭。退婚更是绝无可能。全京城都知道，沈小公爷非韵儿不娶。若是让沈家知晓韵儿不能生育，为了颜面，他们只会退而求其次，把韵儿纳作妾。爹爹，娘亲，女儿愿意替姐姐嫁。若不是走投无路，怎舍得让你嫁去沈府？可眼下，这是保住韵儿性命的唯一办法呀！姑娘，您歇会儿吧。大小姐的琴艺是10年功底，您3个月硬练，身子会垮的。歇不得，阿姐的命攥在我手里，我多练一分，阿姐就少一分危险。老爷夫人说了，实在不行就跟沈府退婚，大不了谢家一起承担，也不让姑娘受这委屈。我是谢家女儿，是阿姐的妹妹，我不替她嫁，谁嫁？沈之衡的性子你们也知道，退婚，谢家只会处境更艰难。
姑娘，您慢点儿，别摔着了。没事，摔多了就会了。小英，是阿姐对不住你。阿姐不哭，等我骗过沈之恒，咱们就都好了。两位姑娘，奴婢竟分不出该先递哪碗茶了。这练剑多年的筋骨，是我唯一的破绽。别怕，沈之恒与我从未近过身，连指尖都未曾相碰，他绝不会看出异样。好了，别哭了，能戏弄他一辈子，我巴不得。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，夫妻对拜，礼成送入洞房。夫人莫慌，小公爷是出了名的重情，往后定是疼您的。这红妆是阿姐的，这婚房是沈之恒的，只有我是个冒牌货。等熬过这阵子，等阿姐安好，我定要摘了这凤冠，扔了这嫁衣，重回西院舞刀弄枪。谢韵，我终于娶到你了。今夜这般，便能蒙混过关。嬷嬷说，夫君在外操劳，该由妾身好好服侍。沈之恒，你也不过如此。这般事，我终究还是占了上风。夫人的身手竟如此利落，似乎还有练过功的底子。夫君是不喜欢吗？哪里的话，只是让我想起你那恼人的妹妹罢了。我要娶的，应该不是你吧？既是双生子，体质自然相同。妹妹好动，妾身好静，许是夫君记错了。3年前重阳节，朱景台。那日听夫人弹琴，我动了情。今日可否再弹一曲？3年前重阳，姐姐究竟弹了何曲？我全然不知。鸳鸯错正是3年前我替姐姐在朱景台弹奏的那一曲。夫人的琴音一如既往。那是自然，3年前朱景台抚琴的从不是姐姐，而是我。
原来让他情根深生的人，自始至终都是我。小英，我身子不适，你替我去抚琴赴约，莫要失了信用。难道真的是我太过敏感？双生子本就相似，或许是我记混了他们的模样。他动心的人是我，不是阿姐。这份错位的情谊，就像一根刺，扎在我心口，拔不掉，也躲不开。父亲只是个小小的6品官，神父想要捏死我们全家，就像捏死一只蚂蚁那么简单。一旦身份暴露，等待我们的将是难以承受的后果。谢英，上次西街比武被萧劲打断，今日再比。不自量力。小英，不得对姐夫无礼。夫君，这是餐厅，不便比武，等吃完晚宴再比，如何？是姐夫赢了，小英认输。夫人，瞧瞧你在说什么胡话？怎么可以换自己的夫君做姐夫呢？小英，你终于醒了，可把阿姐吓坏了。阿姐，你别说话。太医说你是急火攻心，加上身子虚弱才晕过去的。阿姐，我露馅了，他知道了。爹爹娘亲呢？谢家没事吧？别怕，别怕，爹爹娘亲昨晚就赶来了，给沈之恒磕了头，赔了罪。把所有事情都告诉了他，他会重重责罚我们吗？不会的，沈之恒答应了，他不会揭发我们，也不会伤害谢家。他说，等你诞下腹中之子，就放你回来，我们换回身份。腹中之子，我怀有身孕了。难怪他肯放过谢家满门，原来是因为这个孩子。等孩子降生，阿姐便能名正言顺留在沈府，我也能重获自由，做回无拘无束的蔷薇虎。这便是两全其美的法子。小英，委屈你了，
是爹娘没用，让你受这么大的罪。我的乖女儿，只要你平安就好，只要你平安就好。我没事，只要大家平安，我不委屈。他走了多久了？天刚亮就走了，说是去了军营。他居然画了我和阿姐，还留着那只断弦，他到底在想什么？夫人，小公爷可是真心疼您，这安泰汤是他亲自吩咐太医院配的，药材都是顶好的，每日上古风顺重壮伤，每日辰时准时熬好，温度刚合适。或许这个男人也没有我想的那么坏。夫人好福气，是个白白胖胖的小公子。你看这眉眼，跟小公爷简直是一个模子刻出来的。终于，这一切都要结束了。小英，哭什么？我这不是好好的吗？小英，沈之恒已经从宫里出来了，刚才下人来报，现在正在过来的路上。你现在出去肯定会碰到他的，你就等他一会儿，哪怕说一句话也好。吾妹安好，孩儿小名取作念英。沈之恒为之一词，念英贪奶。乳母说她夜间爱哭，像极了你小时候。不知为何，沈之恒近日总让我弹鸳鸯错，曲毕，他总说少了些滋味。沈之恒与我相敬如宾，勿担心。爹爹，你没跟姐姐说我和娘亲上半年去苏杭了，害得姐姐还寄了这么多信到谢府。早差人报过了，他知道。不过是生下孩子耗损了根基，我的身子竟虚成这副模样，寒冬腊月里连半分冷水都碰不得了。
走，娘带你回苏杭，咱们再也不受这北国寒冻的苦。终于逃离了那个步步为营、处处伪装的神府，这才是我该过的日子，无拘无束，不用再扮演温婉的谢韵，不用再忌惮沈家的权势，这才是我该过的日子，没有刀剑相向，没有伪装欺骗，没有权势压人，只有暖风细雨，自在逍遥。苏杭的日子舒心，你便多住些回京，也不用管京城的琐事。既然病好了，还是该回去看看你爹了。姐姐不知，苏杭男子温润清俊，像一盏碧螺春，出长清淡，回甘悠长。我还跟他们学了几句吴语，等下次见面唱给你听。沙漠中跋涉许久的人见到绿洲，再也没有挪开半分。念英，看这里，我是姨娘，乖乖叫姨娘。时候不早了，该用饭了。吃饭了，先进去吧。听闻小英跟苏杭男子学了吴语，趁今日人齐，不如说几句听听。姐夫和姐姐真是情比地坚，连我写给姐姐的私信都要逐字逐句的看。那是自然，不仔细瞧瞧，怎知如今还有人恨着我？恨他？我谢英就是恨透了你。怎么，每次来都摆臭脸？谁乐意供着你？你怎么把他也带来了？看见他那张脸，我饭都吃不下。是他执意要来，我拦不住他。沈之恒请了宫中最好的太医，治了整整半年，我的身子已经全好了。当真？以后生孩子也没事了？当真，沈府人脉广。你是哪家的？可知这花瓶是宋老阁主的亲手手笔？可知它价值连城，千金难寻。确是宋老的手笔，内侄在家把玩惯了，一时失手。我回府便差人宋老阁主重烧一支，培育国功，如何？小公爷既已发话，便是小事一桩，是小的对夫人失礼了。那你们怎么还一直相敬如宾？姐姐，你是喜欢他的，对吧？自然是喜欢的，他性子冷，却对我极好，极温柔。小时候你总替我出头，爬树、练剑，跟别家子弟争执，从来都把我护在身后。这次你为我扛下所有，受了那么多委屈，伤了身子，只要记你爹娘监察我到细面，我和爹娘心里都疼得慌。只管做回那个敢打敢拼、无拘无束的谢英就好。入夏以来，雨水不断，沈府全员消杀驱虫。念英经不起爱烟，寄养在谢府。谢韵留下合乎情理，可沈之恒却一并赖着不走。为了避开他，我的作息彻底紊乱。
太好了，终于有人回来了。谢谢。今天是7月初7，乞巧节。别躲了，你还没看出来吗？为了让我们有单独说话的机会，谢府上下真是煞费苦心。躲得了祈祭节，日后还有和中秋节、元宵节。谢英，你要躲我躲到何时？我又不是傻子，早瞧出来了。我不恨你了，从今往后定与你好好相处，行了吧？可我要的，并非寻常的好好相处。你疯了吗？你现在是我的时时刻。你现在是我的姐夫。姐夫？你还要叫我姐夫吗？此处远离主街，烟花却围绕谢府绽放，不妨猜猜，这烟火会是谁放的？为何一生下念英就走，就这么急不可耐的想要离开我？那日面圣后，我策马加急赶回，便是要将你留下。沈之恒，你要不要听听自己在讲什么？怀胎10月，你日日都有机会挽留我，可为何偏偏要等到最后一日？并非我有意拖延，而是因为你要离开，我才清楚地意识到自己喜欢的一直是你啊。姐姐如此喜欢你，她和我在你眼中就是如此不堪的玩物吗？召之即来，挥之即去。我收回和你好好相处这句话，你不配。沈之恒，你凭什么？凭什么在我替嫁受苦，生下孩子，居然离开之后才说喜欢我？凭什么把我和阿姐当成你感情的试验品？我恨你的后知后觉，恨你的自以为是。是我错了，错在一开始眼盲心迷，错在后来后知后觉，错在让他承受了这么多委屈。我该怎么办才能让他原谅我？小英性子刚烈，你伤了他的心，不是一时半刻能挽回的。我知道，我愿意等，等他消气，等他愿意听我解释，等他愿意接受我。是我连累了小英，是我让她陷入这般境地，我一定要帮她解开所有的心结，让她勇敢面对自己的心意。沈之恒向来爱而不自知，当初佯装动情，虽是下策，却只为试探你本心。沈之恒早知我心有所属，乞巧节的独处、漫天烟火，皆是我一手安排。本想让你二人解开隔阂，未曾想闹得两败俱伤。以1月为期限，若你始终不肯回头，今日便是我和我沈之恒二人和离之日。原来今日正是约定好的和离之日。
夫人，请吧。他说你会来，我便在此处等了许久。我生母体魄强壮，性情刚烈，可惜中年后心神失序，神志日渐混乱。我幼时熟睡之际，曾数次被他惊扰。后来他心境彻底坠入黑暗，于深夜悄然离世。族中旧例，他不能入沈家祖坟。此生有我一人会来此地供奉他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幼年阴影让我本能抗拒体魄强健的女子。从前处处与你针锋相对，是心生爱慕，却不肯承认。你验我权势做派，我坦然承认。出身既定，可否给我时间慢慢改变？执意迎娶谢韵是我过错，可当初也是你们姐妹联手，刻意欺瞒于我。那你们今日还会和离吗？那你可喜欢我？直面内心这种事，我算是你的前辈。来日方长，等你做好准备，再与我表明心意也不迟。